人最大的敌人就是欲望，欲望本是人与生俱来的，最清楚的要认清表面欲望背后的深层欲望，而欲望就像无底的黑洞，当欲望得不到满足，人便会因此痛苦不堪。在这个浮躁无比的社会中，来来往往者皆为名利奔波，贫困者梦想富贵发财，富贵者追求安逸和刺激，这追求的过程中，欲望得到最大的体现。生活中体现欲望的还有四种东西，分别是酒、色、财、气。而俗语里有句话叫做酒色财气四堵墙，人人都在里面藏，如果人的欲望中有这四种东西，绝对是你人生中的绊脚石。那么这句俗语到底是何意，怎么就成了绊脚石呢？且听我一一道来。读国学经典，悟人生智慧，欢迎订阅一览国学。关于酒，爱者以此为乐，恨者以此为祸。纵观历史，有不少文人墨客诗酒相融，对酒当歌，但因酒误事的人也不在少数。在历史上的官渡之战中，袁绍大军被曹操打败的一个重要原因，就是因为袁绍的大将淳于琼贪杯而误了大事。淳于琼任职于乌巢，乌巢是袁军的重要据点，存放了袁军的大量粮草，掌握了乌巢就相当于掌握了袁军的后勤保障线。但是淳于琼到达乌巢之后，整日聚众饮酒，疏于防范。之前曾在袁绍帐下做谋士的许攸，官渡之战时其家人因犯法而被收捕，许攸因此被袁投曹。于是曹操来问许攸是否有什么破敌的好计策，他告诉曹操，袁绍大军的粮草都囤放在乌巢，而守将淳于琼整日酗酒，毫无防备，如果这个时候烧了他们的粮草，不到三天袁军就会不战而败。我们都知道古代打仗粮草是极为重要的，正所谓三军未动粮草先行。曹操觉得这个计策非常好，于是亲自挑选精兵，让他们装扮成袁军的样子，潜入乌巢烧毁粮草。果然淳于琼与诸位大将醉卧于帐中，曹军就这样毫不费力地拿下了乌巢。袁军听说这个消息，人心浮动，最终不战而败，贪杯误事由此可见一斑。人们常说小酒怡情，大酒伤身，喝一点小酒可以使心情愉快，但是过度饮酒就会误事伤身。酒文化在中国历史上遍布着各种场合之间，推杯斩酒之间，人世的秘密、伤怀、奸谋和成败几乎都在杯酒之间荡漾。在中国的文化历史当中，酒和诗基本都会有所关联，特别是古代诗人李白饮酒之后更是诗性大放，更有酒中仙之称。虽说其酒后创作无数绝佳诗词，但是查其死因，追其根本，却因喝酒而亡。李白一生嗜酒如命，大醉无数，他在给妻子的寄内诗中曾说，360日日日醉如泥，而他在襄阳行中更是狂饮，百年36000日，一日需倾300杯，一日要喝上300杯。大家都知道适当饮酒可以陶冶情操，饮酒过度也会导致死亡。关于色，爱美之心人皆有之。什么叫美？大众普遍赏心悦目的东西就叫美。人活在这个世界上，除了基本的生存需要满足之后，就会开始追求精神上的需要，精神需求最基本的就是生理需求了。所以我们爱美，美好的不管是人还是事物都能给人赏心悦目的感受。试想一下，一个好看得衣着亮丽的人，还有一个邋里邋遢不修边幅的人，你的第一眼会先注意到谁，会更愿意跟谁接触。虽然说好看的皮囊千篇一律，有趣的灵魂万里挑一，正是因为好看的皮囊才会有人愿意去看你的灵魂。皮囊决定了要不要去看一个人灵魂，灵魂决定了要不要否定一个人的皮囊。爱美之心人皆有之，但是凡事有度，过犹不及，一定范围内的色欲是正常的，但是一旦超出范围过度了，就会被反噬。礼记、礼乐、饮食男女，人之大欲存焉。俗话说色字头上一把刀，十六群下命难逃。面对美色可以远观，但万万不能让自己掉进色欲的深渊，正所谓食色性也，这都是人之常情，但是如果不能掌握其中的度，就会深陷其中。曾国藩出入京城做官之时，也经常被烟花之地迷乱双眼，而且他整日与达官贵族喝酒交流，有时听说谁家那的小妾都要专门跑过去看看。不过没过多久，他就意识到了色欲对于自己的影响，于是做出了戒色的决定，其中一个方法就是写日记，每天自省。白天在外面看到哪个女人好看多看了一眼，晚上就会在日记中写下来，
痛骂自己是禽兽，而且之后为了转移注意力，还将自己的全部精力都放在读书与仕途之上。特别是在当今物欲横流的社会，更是处处充满诱惑，一不小心纵情声色，人就会走向颓废堕落。过度的男女之事会导致精神萎靡，状态不佳，好像被利刃所伤一样。适当男女之事有益于身心健康，但是凡事皆有一个度，如果毫无克制，不加节制，必然会导致身体受到损害。有些人因为好色导致惹火上身，最终家破人亡也是不在少数，事业工作都受到极大的冲击，追悔莫及。关于财，六韬饮宴，天下熙熙，皆为利来；天下攘攘，皆为利往。普天之下，芸芸众生都在为了利益而东奔西走。但是当追求金钱的欲望达到一定程度，人就会失去自我，成为金钱的奴隶。这里就不得不说到和珅。和珅凭借职务之便，行贪受贿，兼并土地，可谓是无利不贪。在其死后，只在其家中就超出数万两白银，所以坊间才会有和珅跌倒，嘉庆吃饱的说法。为了避免成为金钱的奴隶，我们需要平衡追求金钱和追求其他事物的关系。我们应该更多的体验生活，关注人际关系和身体健康，而不是只关注金钱。金钱可以给我们短暂的幸福，但是长期来看，健康和幸福的生活才是我们真正追求的。人人都有一颗追逐富裕生活的梦想，但是财富岂是伸手就来？有些人因为极度贫苦，又好逸恶劳，不思进取，想抄近路，虽然走上富裕生活，但是却每天过得提心吊胆，不安不稳，这样得来的财又有何益呢？富足之人也一样，有些人贪恋富足生活而变得贪图享乐，骄奢淫逸，最终落得家财散尽，妻离子散。无论富足与否，应该保持一颗不骄不躁的心理，穷更要思变，脚踏实地，总有一天幸福美好的生活会向你招手。富足之人切莫贪图享乐，对于自己的子女也要多加教育，以德为主，教育为本，更需苦心经营自己的事业，这样才能保持长盛不衰。人类存在的目的就是为了利益，只不过有的人追求物质的满足，有的人追求精神的升华，但是世俗之人大多都是在为物质层面的追求而奔波。人的生活离不开衣食住行、柴米油盐，而维持这些东西都是钱财。我们每天为什么要读书？我们为什么要上班？我们为什么要应酬？都是因为我们要能得到钱财，才能维持这些东西。人生在世，不能没有钱，但是君子爱财，取之有道，爱钱也要有底线，挣钱的门路要正当，不能被钱财所束缚。关于气，这里的气不是指因为某件事生气，而是指一个人的胸襟气魄。做人要有度量，大度能容他人不足，心宽能容难容之事。楚霸王乌江自刎，是因为气自己英雄盖世，却敌不过街头混混刘邦；周瑜吐血而亡，是因为气自己才高八斗，却比不上诸葛亮的计谋。世界上有不平的地方，就会有人不服气，有了不服气，便有了气。有人无缘无故打你了，你自然会有气；有人用权势倾轧你，你也会生气；在路上看见别人被欺负了，你还是会生气。所以说，有时候这个气不好，但是有时候有好的，别人欺负了不生气，看见不公的事情不生气，岂不是成了一个无情无义之人？人没了气，没有了精神头，也就没有了生机。但是有时候很多人生气都是为了没有必要的事情，不仅事情得不到解决，还气坏了身体。所以气究竟是好是坏，还是看你怎么掌握。正所谓将军额前跑开马，宰相肚里能撑船。君子有容人之量，小人存妒忌之心，为一些琐事斤斤计较，争得面红耳赤，最后只会给自己徒增烦恼，而且也不利于自己的身心健康。胸襟开阔之人，做人做事格局眼界都会看得非常长远，往往是能成大事之人；而心胸狭隘之人，做人做事总是斤斤计较，甚至把别人的利益都想方设法据为己有，做事更是谨慎异常，容不得半点得失，有时候更会以小人之心夺君子之腹。谁能跳出圈外头，不活百岁寿也长。庄子《逍遥游》：交辽朝于深林，不过一枝鼹鼠饮河，不过满腹。所以说，人要懂得知足常乐，对于这四种欲望，谁能够把握其中的度，就能不被其扰，这样就能超然于物外。在生活中，我们也要避免被这四种欲望所牵着鼻子走，把握欲望的尺度，才能实现我们的追求和生活目标。同时，我们要学会保持清醒的头脑，
坚守自己的原则和理念，追求真正的生活幸福。大家对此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内留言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记得点击订阅，我们下期见。